听众求助，网络交友被诱导投资骗局，短短3个月投入40000美金。听到我们的广播，及时醒悟。关于网络诈骗，一起来听听 Kenny 怎么说。今天很高兴呢，在节目里面来请到我们 Temple Station， 就是天浦市警察局的刘警官，那来跟他讨论一下最近在我们洛杉矶地区的诈骗案，好像网络诈骗案还是层出不穷。但是呢，我现在发觉说，哎，不只是我，一般的老百姓，每一个人大概每天都会碰到这种东西。那来，刘警官是不是给我们大家问个好？然后我也最近有很多 case， 也得找刘警官帮忙，因为我们有客人说真的是他的家人也被诈骗，可是说也说不听，听也听不懂 ，OK， 到底该怎么办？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天浦警察局的这个巡逻队长，我姓刘，我是 Aaron 刘。刚才您讲这些呢，就是网络诈骗。我们现在这个 San Gabriel Valley 社区呢，有很多这个网络诈骗，通过 APP 通过这个媒体，然后呢，还有 in person 的，就是 physical。Contact 就是你的朋友，曾经的朋友或者曾经的熟人，所谓的这种诈骗案也存在。不过这样子还以为比较好一点，冤有头债有主，至少说，哎，我下辈子要找你要债，我还知道是谁。如果只是网络诈骗的话，我连将来下辈子要跟你要债的人，我都不知道是谁。对，你说这一点很好，因为特别是像我们华人，大部分华人就是喜欢用 WeChat 的这个资金交易。或者是有很多的这个 record 是没有办法 trace 的，没有办法考究的。所以在我们的能力范围之内呢，如果您是通过 WeChat 这个 APP 转账，这个我们是无迹可寻。所以等于是你被诈骗多少钱，等于是很抱歉，这个找回来的希望少之又小。因为 FBI 有接案子，因为它是有一定的金额，比如说200万，对吧？大概的就是像我们平常的所受害者，很多受害人的话，他金额并不到200万，他是200万美金呢、对200万美金，哇，200万美金很多他是其中一个条件，并不是说你到达200万，他就会接你的案子。比如说有一个 spring， 就是有一个系列的诈骗，都是同样的手段、同样的 motivation、同样的 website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FBI 就会接，它是有一个系列。那如果是单案、个案，即使你超过200万，有时候也很难让他们，因为他们是 federal，有很严格的接案子的这个程序。我们在3月份这一整个月里面，我们不是开了很多 seminar 吗？那也请了这些专家，不管是 Homeland Security 或者 FBI，他们来讲这个网络诈骗。那事实上面呢，我也知道他们都是专家，可是他们的人力非常有限。好像我已经忘记了那天的讲的时候，说是全加州30几个侦探，Agent。还是有全美国只有30几个侦探，加州，加州有30几个侦探是专门在搞网络诈骗的。所以说，你想30几个，那每天所发生的案件都是几百甚至几千，他们怎么有可能为你的一个 case 的？除非就刚刚警官讲的，是一个系列性的，然后有轨迹可循了，已经让他们眼睛张开了。否则的话，你单独的一笔的话，他可能要真的去帮你忙，也比较辛苦。对，比如说像网络上有说可以帮你开账户的可以买crypto币的，可以帮你开公司赚钱的 TLC letter 可以帮你成倍的有受益的，这些听起来都是天上掉馅饼的事情，所以呢很容易的，其实大家如果警惕性很高的话，很容易能分辨出来这些都是诈骗的这个伎俩。所以说现在比特币这些东西的话，已经连比特币的银行都倒闭了，你还要去把钱拿去投资比特币，那真的是有点不可置信。我们的这个重案组的 Cargo Cat，就是刚刚破获了一起就是走私啊，或是 Cargo 啊这些，大概收缴了大概好几百万的价值的这个crypto 币的这个 machine。所以说，这些诈骗犯都是很好的这个心理学家，他知道你想什么，他知道你喜欢什么，然后朝你最想听的方面去讲。所以即使就我们觉得很客观的来讲，就像您刚才讲 crypto 币的公司已经倒闭了，有什么钱可赚，他会从另外的角度，他比如说哦，这已经到底了，
下面我们可以开始生长了。嗯，那有些人就会相信，所以这些很高级的骗子现在就是属于智能的诈骗的，他们都是有很好心理学的素质，我觉得这是很多诈骗犯呢，他确实很知道怎样的去接触人，怎样的去揣摩人的心理。嗯、比如说我有一个受害人呢，他就是从微信上认识到这个陌生人，这个陌生人呢刚开始呢是觉得很巧合的就碰到了他。嗯，然后呢巧合之后呢就问他，就是说从哪里来啊、嗯、诶他也从哪里来，嗯，大家都是异乡人啊，然后在异国他乡碰在一起觉得特别亲切，嗯，然后觉得哦我也是在那个城市来的，就是投其所好、嗯、慢慢慢慢的就觉得自己跟这个人变成朋友，所以就特别相信他。嗯，那可能是在另外一种角度来讲，那个骗子也是非常好的 salesperson。OK， 这种人的话还好，保险界比较少一点，否则保险界如果多一些这种人进来的话，那真的是不管是保险还是其他的行业，你做正当开门生意都是以诚信为主。当然，我们现在做的是犯罪分子，那就诈骗犯在我们的生活中，就像我刚讲的，就是你实体人也会碰到。但是我们华人社区，特别是华人社区最大的问题就是说，受了骗了也不愿意讲，因为我们觉得很丢脸。嗯，我们觉得好像这个钱可能不是我赚的，是我家人赚的，那我现在被人骗去了，我要讲出来，这是一个这个家庭的非常觉得很丢脸很耻辱。所以呢，我们有大部分受害人，如果不是说特别高的金额的话，或者说不是倾家荡产的话，他是不会站出来讲的。嗯，我们有受害人大概金额在几万块，跟我们讲就说算了。嗯，你如果像这种受害人很多的话，那骗子就非常非常的高兴，一个两个三个，我们有最多的能诈骗到几百万。嗯，就是因为这些小的客人不报案。嗯哼，有些人还天真的以为说我们警察可以自动的，你就如果一个受害人给我们报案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顺藤摸瓜去找出来更多的受害人，不是这样子的。嗯，如果受害人不自己出来报案，我们经常讲的就是 no victim no crime， 如果没有受害人、嗯、我们就没有案件的存在，我们作为警察就没有 legal standing， 我们没有法律的程序去进行进一步的调查、嗯、所以你说我们去展开就是银行的 account 去看他的，我们没有这个权利，对吧、嗯、所以您只能说 OK， 我什么时候做了受害人，我们有这种法律的依据做基础，我们警察才有权利去展开下一步的侦探工作。所以有很多人有一种认知，就是说我们会自动做什么，说我们没有、嗯、我们没有这个权利，这是最重要的一点。就像前一段时间在这附近的 shopping center 看到满地的碎玻璃，满地的碎玻璃，然后就知道说一定是有车子被打破玻璃了嘛，才地上才有碎玻璃。可是呢竟然问了警察，警察说我们从来没有接到报案电话，这一排的车子可能十几部车都被砸破玻璃，竟然连一个人报案都没有这样子去做记录的话，那警察真的不知道这地方好像现在砸玻璃的这个 rate 引起来了。就我们经常应该有这样的节目，让我们有机会跟民众沟通。嗯，第一个就是说因为我们一个案子破不了，两个案子破不了，第三个案子破不了的时候，民众就会对我们失去信心，这个是很正常的，说我们没有、嗯，为什么要报警，警察也不会做什么、嗯、或者是没有什么好结果、嗯、不是这样子的。您第一个有两个原因，第一个原因就是说你报案了以后，我们有相同的案件的，就是您这个有这样一个线索，其他的案子有另外一个线索，这些线索加起来可能会帮我们很大的距离就把案子破了，就比较点线面，对，光是一个点没有办法，有线也没有办法，对，要变成一个面。第二个就是居民的利益问题，如果在一个地方你报案的机会多了、嗯、比如说你发生了十个案子二十个案子、嗯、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地方政府就会重视，就会拨款，就会增加警力、嗯、这是非常非常相关的，就是跟你的生活息息相关的事情、嗯、如果你不报案，政府会觉得警察要这个budget干什么，因为这个地方都没有案件发生，我们的居民生活很好，为什么要配警察给他们、嗯、所以这是一个接连带的利益关系。所以像我们居民呢，就是 alarm 系统，家里的这个警报系统并没有跟警局连接，他的 alarm 就响了以后，他就觉得哦，警察就会自动会过来，不是这样子的。你如果这个 alarm system 不和911连接，我们警察是收不到这个警报的，所以我们不会自动出警，你还是要打911，是这样。所以像这种 misunderstanding
没有交流的话，我们没有办法更好的服务大众。是的，所以说呢，今天记住，碰到了任何你觉得说不正常的事情，包括了你的这个周围的环境被涂鸦了，那你认为说对涂鸦了，反正不是你家门口，那不关你的事，你家的门口的电线杆被涂鸦了，拿起电话来跟警察局打个电话，那他们有了这个记录，他们会想办法去通知市政府去请人来油漆，同一个时间警察可能会过来看一看，说这个是有帮派标志还是没有帮派标志，那多几个这种电话进去以后，然后将来你跟你的市议员跟你市长反映的时候，他们的一查确实有这么回事，那这个时候你们就会得到更多的注意，当一个会哭的小孩 cry baby， 你一哭然后大家就会看得到，那你如果说都事情都强忍着强忍着，到最后你好像觉得这地方自然很不好，到最后忍到最后你说老子不忍了，那会搬家吧，可能损失的还是你自己。所以说哎，我们今天请刘警官来节目里面，就是来提醒一下大家，最近的诈骗的活动还是非常的猖狂，那如果说你今天你不知道这个是不是一个诈骗，打个电话到华信保险来，那我自己本人都在这方面经验应该是很够的，然后呢如果说我也搞不定我也搞不清楚的情况之下，我会请问比方在工业市这边我们有这边的警官 Temples 有 Temples 那边警官，我们会去找这个相关的警察，然后来了解你的状况，来跟你做解释，那放心一件事情，打电话找警察来帮忙，警察局是不收费的，这一点请千万记住，不要觉得说你打多两次警察局的电话，你 force along 多两次可能会有账单，可是你真的有治安方面的问题找警察讨论找警察报警的时候，他们是不会给你收费的，如果说你碰到哪个警察给你收钱的话，让我知道，然后让我来帮你反映你的状况。好，那今天很谢谢我们刘警官到我们这边来跟我们提醒一下大家，千万不要变成诈骗分子嘴上的肥肉，有任何问题直接找刘警官，或者需要我们华信保险帮忙的地方随时跟我联络。